截至美东时间3月16日，最早发现中共病毒俗称武汉病毒病例的美国西北部华盛顿州已经有48人死亡，分别占全美死亡总量85人同埋感染人数4661人的56%和20%。而华盛顿州被中共病毒夺命的48人之中，有43宗发生在西雅图市和所在的金苑地区，占了全美总死亡比例的一半以上。1月21日，全美的第一宗感染病例在华盛顿州的西雅图发现，受感染的是一位到过武汉的当地华裔。跟着2月29日，全美第一宗死亡病例发生在位于西雅图东部的一间养老院。西雅图在今次疫情灾害中为什么会成为中国输出武汉病毒在美国的着陆点和爆发中心，并且还成为可怕的死亡之都？看回该州过去40年和中共交往的历史，可以发现西雅图在中共政治版图上是改变华盛顿对华策略的突破口，是中共为了最终控制美国部署的前沿征地。由邓小平到习近平，四代的党魁历次访美，最重视的地方就是西雅图。华盛顿州能够影响美国政治生态的企业，由70年代的波音公司到90年代的微软以及亚马逊和星巴克，很多事都被持吸到中国市场，令华盛顿成为全美出口产值最大的州份。包括现任州长和前3任州长都和中共保持亲密的合作关系。西雅图是中共四代党魁访美首选地。香港大公报报道一篇题为《从邓小平到习近平，中国最高层访美为何总去波音》。该文章在2015年9月习近平访美前夕发表。文章表示，中国几乎每位最高领导人访美都会安排去波音公司的原因，是中国和波音公司有巨大的商业合作空间。波音公司1916年在华盛顿州成立，是全球最大的航空制造商之一。按2018年的收入计算，它是全球第二大国防承包商。按美金价值计算，它是美国最大的出口商。在2001年迁往芝加哥之前，波音公司的总部一直设立在华盛顿州的西雅图市。总部迁徙之后，由波音公司在西雅图地区建造的商业飞机、军用飞机、卫星导弹和配件系统的工厂仍然保留，在整个西雅图地区的雇员超过7万多人。大公报该篇文章提到，邓小平1979年访美打开了中方主动接触美国的大门。1979年2月4号，邓小平选择西雅图作为破冰之旅的首访地，是因为中共那阵时已经同波音公司有贸易来往。而波音公司作为美国政府的军用飞机供应商，被中共认为可以日后用来影响美国的对华政策。邓小平在时任波音董事长桑顿威尔森的陪同下，参观了波音747的生产线。在邓小平临行之前，中共就向波音公司订购了3架波音707。随着第二年这些飞机交付之后，波音在中国开始设立办事处，从此开启了他们中国市场的大门。中共以开放中国市场为理由，吸引美国公司进入中国，并且从中盗窃美国的先进技术，迫使美国公司技术转让，蚕食美国金融市场，渗透美国的政经领域，以及输出中共理念给美国大学等等。波音公司率先绕开64禁令，做大中国市场。1989年6月4号天安门大屠杀之后，以美国为主的20多个西方国家立即对中共采取中断贸易、撤回投资、禁售武器和驱逐中共技术人员等制裁措施。2014年5月，中共人民网旗下的中国共产党新闻网
发表1989年至1992年中共领导人成功应对西方制裁的外交战略与政治智慧。文章详细讲述了邓小平和江泽民在六四镇压之后是怎样商讨将美国作为突破终点，利用美国企业急于重返中国市场的急切心理，通过前美国国务卿基辛格和美国总统安全事务助理斯考克罗夫特的斡旋，令布殊总统为一些企业解除了禁令。1989年11月7日至10日基辛格被中共邀请访华和邓小平见面，邓小平藉着基辛格带了一篮子建议给布殊，这些建议主要包括明确要求美国取消对华制裁，双方共同努力争取尽早落实几项较大的中美经济合作项目。波音飞机是首间被豁免禁令的美国公司。据上述文章所讲述的，布殊总统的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斯考克罗夫特在1989年六四镇压之后没几耐的秘密访华，到1992年的公开访问期间，江泽民和邓小平两人已经令美方完全接受了一切向前看和重视中国十几亿人口的潜在市场的说教。西雅图时报在1996年5月份发表的文章《波音如何讨好中国》中提到，1989年天安门大屠杀之后，波音公司被迫取消了向中国军方出售六架泄鲁克 CH-47 直升机的合同，合同价值估计为1亿美元。但是只不过一年之后，中共1990年向波音公司落了史上最大的商用飞机订单之一，购买36架飞机和订购36架飞机，总值90亿美元。1993年波音对中国的出口已经占据了整个波音业务的 14%。 大公报的文章提到，1993年江泽民前往西雅图参加 APEC 峰会，到访期间接受波音公司安排参观位于艾弗雷特的民用飞机组装工厂，厂房挂上以中英文写上的热烈欢迎江泽民主席访问波音公司的巨型横额。波音公司还安排了3000多名工人在厂房聆听了江泽民热情洋溢的演讲。波音对中国的出口业务持续增长，中共党魁的每次到访都带给波音一次又一次的刺激性大单，藉此削弱美国联邦政府对中国人权状况的批评。1994年美国总统克林顿决定继续给予中国贸易最优惠国待遇，并且宣布将贸易和人权脱欧。西雅图亦都成为胡锦涛2006年首次访问美国的第一站，参观波音飞机制造厂亦都列入必要的行程之中，只不过参观的飞机型号变成了梦幻客机787。2015年9月份习近平访美第一站亦都是西雅图，和前面三任不同的是，习近平在西雅图的行程上不再只是见波音公司的董事长，而是由州长杰伊英斯利带领的强大政商团队。西雅图是中国牵制美国对华政策的突破口。1979年邓小平和1993年江泽民访问西雅图的时候，只是有波音公司接待他们。2006年胡锦涛的行程开始多了前往微软董事会主席比尔盖茨豪宅作客的安排。几十年间，西雅图聚集了多个好似波音公司咁具有影响力的国际企业，而且和中国市场密切关联的企业也都包括科技界的微软、零售行业星巴克、网络业务的亚马逊和易客行、旅游业的阿拉斯加航空公司和国际地产销售代理高力公司。而西雅图亦都经常被作为华盛顿的直谷。中共大国崛起的力量令2013年11月上任不够一年的华盛顿州长英斯利组织8个教育和商业领袖代表团前往北京。州长在网上发表的新闻稿提到，
华盛顿州在过去五年对华的出口业务增长了 72%， 高于全国 50% 的平均水平。2001年在中国海南博鳌成立的博鳌论坛，名义上是由29个亚太地区的国家参与，其中包括澳洲，基本都是中共一手主导。每年一度的论坛，除了2004年在伊朗和2011年在澳洲，以及这次在西雅图举办之外，其他的主办地都在中国。即使参加西雅图论坛的成员来自30多个国家，但是会议的主题是中美贸易。与会的贵宾包括前美国财长戴斯和高盛银行前总裁亨利鲍尔森、前美国驻中国大使骆家辉、海南航空集团的共同主席陈峰、华盛顿州州长英斯利和西雅图市长穆雷等。美国前财长鲍尔森和中共的政商高层保持密切关系，他创办的公司一直和中共的投资有关。曾经在1997年至2005年担任过华盛顿州长的亲民大使骆家辉，就是中共官方媒体炒作树立的。2011年被奥巴马任命为美国驻中国大使，但是任职不够三年就突然以照顾家庭为理由辞职，令外界有很多猜想。辞职之后2015年和他的妻子离婚。现居纽约的华裔富豪郭文贵曾经爆料，指骆家辉因为同一位中国女商人和一位前女主持人发生婚外情而黯然辞职。博鳌论坛的另一位嘉宾西雅图市长穆雷，2017年因为被指控性侵五名男子而被迫辞职。据西雅图中文电台报道，在博鳌论坛上讨论西雅图的大麻和同性恋合法化是不是应该移植到海南的时候，穆雷当时急于表明自己是全美首个民选的同性恋市长。特朗普指华盛顿州州长是一条蛇。2020年3月7号，特朗普在视察亚特兰大美国疾病控制中心总部的时候，对在场记者表示他不给彭斯总统援助华盛顿州。I told Mike not to be complimentary to the governor because that governor is a snake, okay? Inslee. And I said, if you're nice to him, he will take advantage. 特朗普之前一直公开表达对英斯利处理中共病毒疫情不利而不满。特朗普直接说， Let me just tell you, we have a lot of problems with the governor. So Mike may be happy with him, but I'm not.英斯利和前美国驻中国大使骆家辉都反对特朗普政府对中国加征关税的决定。不过英斯利和中共党魁习近平之间似乎没有任何问题。2015年9月17号，中共海外喉舌凤凰网刊登了一篇文章，题为《想不想看看华盛顿州州长写给习近平的私人信》。文章说9月16号华盛顿州州长杰伊·英斯利已经为一个星期之内即将到访的习近平开始宣传。英斯利将习近平的信也都放在网上发表，信中他向习近平保证说，自己将会指派一个高级别的组织委员会，由顶尖的国际名企业和政府领袖组成，以确保你的访问顺利。这个由骆家辉带头的委员会总共有30个成员，除了华盛顿前任州长格雷瓜尔之外，还有西雅图区和中共贸易密切的各大公司 CEO， 包括微软、华盛顿大学、星巴克、比尔盖茨基金会和阿拉斯加航空公司等。习近平访问西雅图期间，中国对外友好协会和美国州长联合会共同举办了第三届中美省州长论坛，与会人士包括英斯里、加州、密芝根、俄勒冈以及爱荷华的四个州长，以及习近平带的北京、四川和浙江等六个的省市长参加。2020年2月9号，国务卿蓬佩奥在首都华盛顿特区全美州长联合会的年会上，
明确向在座各州长表示 ，The opportunities for mutually beneficial economic development between China and our individual states are tremendous. End of quote. What the invitation did not say is that the group I just mentioned, is the public face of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s official foreign influence agency, the United Front Work Department. Now, I was lucky. I was familiar with that organization from my time as the director of the Central Intelligence Agency. 蓬佩奥警告州长话，北京政府支持嘅智囊喺北京发表咗一份报告。Last year, a Chinese government-backed think tank in Beijing produced a report that assessed all 50 of America's governors on their attitudes towards China. They labeled each of you friendly, hardline, or ambiguous. 佢强调。各州同中共嘅商業合作已經影響到國家安全層面。蓬佩奧話：同中共嘅對抗唔只係聯邦層面，而係正在喺各州發生。